假如你在森林里看到这座滑梯，扭头立刻跑，千万不要童心泛滥的去游玩它，因为这是一座会吃人的滑梯。玩过这栋滑梯的人全部都失踪了，你是否会成为下一个呢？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那么这里是 Luigi 21君。那么我们今天呢来玩一款独立的小游戏，这款游戏的名字呢叫在森林里边滑滑梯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主菜单非常的温馨和谐啊，有一个滑梯在这儿，这一定是一个滑梯模拟器对吧？来，我们直接进入游戏。哦，直接开始游戏了吗？怎么事儿？我们这是要直接滑梯吗？我先探索一下周围。这是什么鬼？这是草吗？哇，你不说我还以为这是杨桃呢。啊，然后这个树的话也比较粗糙啊，算了，毕竟是这种独立小游戏嘛，质量的话就不要要求太多了。哈，这里还有空气墙，我们可能是在一个封闭的环境里边儿。来，我们直接进入主题。我们滑梯走。哇，这个口这么小的吗？我能钻进去吗？哦吼，滑下来了。啊，我想起了我小时候玩滑梯的那个场景。哎，我还会自己蹲下。所以说我们要一直玩滑梯吗？这个游戏啊。我们再来滑一次。哦吼，我又滑下来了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哇，这怎么天变暗了呀？这滑一个滑梯，直接变天了。我刚刚是不是听到这个滑梯口这儿有什么声音？大家听见了吗？哇，现在不会有个东西在这个滑梯里边吧？哇，事情开始变得不对劲了。我们再滑一次。这次滑不会有更大的变化吧？啊？怎么这么黑呀？哦天哪，直接黑天了呀！哦天哪，我在这边，哎，什么声音？这是有一个什么手电筒吗？哦吼！哦，我们现在得到了手电筒。哦，按住 F 键我们可以打开它。所以说我们现在还要滑梯吗？我不太敢滑嘞。下一次滑梯的话，肯定会发生一些非常奇怪的事情。我们滑。哦，肯定有什么高能，我不要往前看。哎，好像没有高能哈。哎，这个滑梯上，这是有什么东西吗？我们去看一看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报纸吗？哎1万年后，哦，好像这个报纸的大致内容就是说，小镇上最近发生了很多这个失踪事件。这个失踪的人群呢，有儿童也有成年人。如果说你找到了相关线索，请立刻汇报给警局。难道这个人口失踪跟这个滑梯有关吗？这难道是一个会吃人的滑梯？会不会我们再玩一次，我们也要失踪了？来。哦，这次也是安然无恙呀。嘿，什么声音？是不是又是这个滑梯发出来的声音？哦天哪！我们要再玩一次吗？这一次不出意外的话，肯定是要出意外了。我赌一把，这次绝对要出事儿。哈，还是没有出事儿呀。啊，不按套路出牌这个游戏。这一次可能真的要出事儿了哈，提前做好护员。哎呦，什么声音？是这个滑梯发出来的声音吧？天哪！
滑梯里面有什么东西吗？啊，不管了不管了，反正也没出什么事儿呗。啊，竟然真的出事儿了！我不滑梯了，我不滑梯了，我不玩了，我不玩了，我溜了，我溜了。啊，这个空气墙堵住了，我不能走。看来我们要正面面对了。我们是一个真正的 man， 我们直接面对这一切。我去，原来是这个东西发出来的声音啊！这是一个啥？一只黑色的大虫子吗？还是一个人他被绑进了这个袋子里边？哦，哦，天哪！哦，行吧行吧，哥哥姐姐们，这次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是肯定要出意外了。走，我们一鼓作气冲！哎，怎么回事？这次这个滑梯怎么这么长呀？我去，我们掉进深渊里了吗？哎，这不会是一个怪物的食道吧？我们被这个滑梯吃掉了吗？哎，哦，还不是呢。这是进了一个什么地方？按住空格可以爬行吗？哦，我们这是来到了什么地方？我们还能回去吗？啊，不回去了，不回去了。我们继续往前探索吧。这个气氛做得相当到位呀。哎，那个声音又出现了。啊，消失了。啊，又出现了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卡住了？哦，我滑下来了。啊，又开始玩滑滑梯了。哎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我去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我的妈耶！哇，这里还有锁链。我们在一个很大的平台上嘛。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上不去。嘿，干什么？这个墙怎么回事？哎，这个墙怎么了？它怎么扭曲了？哎，这里有台阶哎，我们可以上去。什么东西啊？这不是刚刚那个大虫子或者是尸体袋子吗？它怎么从上面掉下去了？哎，这是一个祭坛吗？是不是那个东西就是从这个祭坛上掉下去的？哦天哪！这里有空气墙哎，过不去。哎，这个门它打开了。我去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一颗心脏吗？还在这跳动着，还有锁链在这儿，把它禁锢起来了。啊，我解放了这些锁链，我要干什么？这应该是一颗心脏，我听到了这个心跳的声音。这是要干什么？怎么回事？哎，我把这个东西给放下去了。我能跟着下去吗？这是要干什么？哎，什么声音啊？这个门是不是开了呀？我去，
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一张脸吗？飘在天上的脸？啊，不是，它是有身体的啊。这个手是不是就是我们一开始在滑梯那儿看见那双黑色的手？哦天哪，我们该跑向哪儿？是这里吗？哦，现在要开始追逐战了吗？他追过来了，好像。哇！快快快快！天哪！本来只是玩一个滑梯，没想到要把命给搭上了。哇！我感觉他就在我的身后，大家听听这个声音，他在后边疯狂的攀爬。我去，要追过来了，要追过来了！他能追过来吗？他真能追过来吗？我怎么感觉这个声音只是在吓唬我们呀？他其实根本没有追过来。你好啊！哎呦我操！他真追过来了！快快快快快！他要过来了！哎，下坡哎！哦，又是一个大下坡，太棒了！怎么回事？这个声音消失了，我们安全了吗？我要滑多久啊？哎，这是来到了什么地方？这是滑梯口吗？哦，我们又滑梯了。哎，哦吼，我们逃出来了。滑梯呢？这个滑梯怎么消失了？啊，也就是说这个滑梯它根本就不复存在是吗？这个游戏就这么结束了是吗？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以上。